是哺乳上衣，我们穿好像哺乳的洋装比较多，但我们现在的是哺乳上衣。可以看一下它全身版型，然后肚子空间。这个好像是没有到很大，这个弹性没有很大哦。这件的上衣要注意哦，它的话弹性不是非常大，虽然是韩国制，可是它是属于那种线圈棉，虽然弹力没有非常大，所以它适合产后，比较适合产后妈妈，不想穿太宽。对，产后或是对不起，重到或是初期怀孕，到像我到六个月是 OK 的。那它的话补是这样子，这样补就是左右两边补。那图案的话，这里很可爱，这个是人跟鸭子，对不对？对啊，人跟鸭这个图案也很少见。那它颜色，它总共有四个颜色。这衣服的平放、大概在100公分左右而已，所以就是平常穿 M 跟 L 的大概是极限的， XL 是挤不进去的哦，所以大概就是 M 跟 L 这样子。那产后的妈妈特别适合，因为这是直筒的设计，所以如果产后你们想要找哺乳衣又不想要找300的，这件就还蛮适合。 A6387 是哺乳衣，然后是韩国制，要卸货，好，粉色，然后红色，这属于橘红色哈，砖红色，然后小田身上是杏色，杏色，还有一个是绿色，好，所以要不要喊 A6387+1？